接下来我们为各位介绍一下相簿的部分，还有待会我们在相簿当中每一张呢，我们可以把音效加入进来。那这个音效呢，在这个跟这个档案的时候，记得要把这个什么声音档要跟这个相簿的这个档案呢，要一起储存下来这个音效的档案要跟着这个档案 PP 档案 PowerPoint 的档案一起走好，接下来我们往下看。首先呢，在插入里面有一个相簿，我们直接去把我们的这个档案呢直接插入进来从这个档案呢，我们直接选择到这边，我们直接按 Ctrl 加 A， 我们让它所有的图片全部进来。这个部分呢是调整它的上下位置这个部分是调整它上下的位置那这个部分呢是调整它什么？它的这个旋转的部分旋转的部分。那这个是调它的什么？对比度的部分。那这是调它的什么？亮度跟暗度亮明暗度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往下看，在这个里面你可以选择说不要我一张图里面我要秀一张图就好了，而且呢我给它一个置中阴影的矩形出来的矩形的这个是这个样子。然后呢，标题显示在图片的下方。那这个意思是什么？这个标题就是每一个档案的什么的档名每一个档案的档名。然后呢，所有图片你要设定为黑白的话呢，就待会你出现的所有的画面呢都是什么？都是黑白的。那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个布景主题的话，如果说你要把布景主题放在每一张相片后面的话，那你就可以去浏览你的布景主题。那这张图如果不要的话，就可以把它移除。那我们来建立一下，我们这张图我们就不要了。接下来我们下看每一张图呢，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呢去看。那这个底下呢，刚好有它的这个档名有它的档名。然后呢，这个每一张在做切换的时候，必须用什么？必须用滑鼠去做切换。那我们可以让它循环做切换吗？当然可以。我们来往下看，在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个切换的部分。切换的部分呢，这里有一个按下滑鼠换页，所以呢，我们把这个拿掉。然后呢，每一张呢，我们用2秒，每一张用2秒。而且呢，我们待会在做的时候，我们希望它每一张呢都利用什么？都利用这个淡出的方式来做。那这个底下有比较骄傲的就是这几个，比如说它可以是翻转这个方式来做。那我们待会我们用这个方式，或者是图库的方式来做这几种我们都可以。那我们要全部套用全部套用的时候呢，好，接下来我们往下看，每一张图出来的时候呢，1、2它就会自动切换，所以呢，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去做到说，每一张图在做切换的时候，可以有一个效果存在。那接下来呢，这个做完之后呢，我们在第一张的部分呢，希望在播放的时候呢，每一张都有音乐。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插入什么？可以插入音讯这个地方。我们可以从档案这个地方呢，我们插入第一个。那这个有一个好处就是它什么的格式它都可以接受 ，MID 啦、MP3 啦、WAV 档它都可以接受。我们就直接插入。那插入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播放的部分在这个图示出来之后，我们看一下播放的部分。那播放里面呢，有按一下就是说，这个在要让这个声音播放的时候，一定要去点它一下，它才会播放。那自动的意思是说，它一播放的时候呢，PowerPoint 一开始播放的时候，它就开始会去有音乐。那如果说每一页都要有的话，那就必须选什么？跨页投影片播放。所以我们这个写跨页投影片播放。然后呢，刚才播放的时候呢，这个我们要把这个图示我们要隐藏起来而且呢，我们让它一直循环，直到停止直到停止。而且呢，播放之后呢，它可以自动倒带自动倒带。好，那这个呢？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意思是说，当播放的时候，音乐呢可以慢慢的淡入的意思说，从没有声音到有正常声音的时候呢，你设定它，比如说我们设定它3秒钟，设定它3秒钟。那最后呢，你要出去的时候呢，希望说，我最后的时候3秒钟，到了最后3秒的时候呢，从正常声音到结束的时候呢，这个我们让它从有声音到没有声音的这个我们维持到3秒钟这个部分。可以透过这个来设定。那这个剪辑的这个部分就是说，
我们的刚好是30秒，你可以说我只要取前面的20秒，或者是我只要取后面的这些秒数也都可以啊。所以这个是简单的这个音讯的这个剪接的部分。好，我们来播放一次试看看。哦，这个部分就开始有音乐进来了，好，就会这样子。这个就是今天的这个相簿的部分。我们今天就讲到这边。